突围中国海军舰日，据媒体报道，此前美国在夏威夷群岛海域与多国进行了环太平洋海军演习，然而这次演习并未邀请中国参加。对此，中国近期决定不再沉寂，因为中国这次调动真格的了。据悉，中国已经向东盟十国发出了邀请帖，这些国家也是火速响应。在中国海军的一声号令之下，年内将在南海附近举行大型海上军演，这次南海是要有大事发生了。军迷表示，中国这次将要举办的盛大军演可以增进和周边国家和地区的互信和影响度，还可以同美国叫板，可以说一举多得。不过这次演习的话，辽宁号大概不会来了，因为中国的辽宁号航母还在船厂中进行修理升级，所以这次南海军演中国最可能派出的多数是052D 型军舰。052D 驱逐舰作为中国服役的相当多的一型驱逐舰，052已经配备了中华神盾雷达以及相对来说较为先进的垂发防空导弹，虽然并不是中国海军所期待的最先进的055型曼顿大型驱逐舰，但是如果只是用来应对东盟的大部分小型战舰，这个面子还是过得去的。和小白鼠级 052C 有所不同，052D 的液冷散热中华神盾散热性能比 052C 的更好，自然而然其搜索能力更强，其垂直发射装置也完全升级成了巧克力版的先进垂直发射系统，作战能力比原来的 052C 更加强大。而在055形成作战规模以前，这一级驱逐舰就是中国用来给辽宁号进行护航的最先进的战舰，没有之一。052D 乘风破浪中，而且先不算美国的两级神盾舰，就东亚范围内，中国的 052D 实际上已经算是非常优秀的作战舰艇了。日本的金刚级和爱当级两者虽然拥有和 052D 较把的实力，但是有一个致命的问题，日本的舰队实际上是美军的东亚防空反潜支队，美国人是不允许日本发展反舰和巡航打击能力的武装的。尽管日本的爱当级性能相对超过了中国的 052D， 但是这一级神盾级过于注重防空和反导能力，实际上在舰队支援甚至自身的生存能力上都比不上052级驱逐舰。而韩国虽然说也能够一步到位生产神盾舰，但是各种引进的设备很显然没有吃得消韩国的水土，各种装备和弹药之间的不兼容，设备和设备之间的不兼容，给其造成了一系列巨大的麻烦。对于 052D 而言，韩国的世宗大王级如果要出战，第一个需要搞定的就是自己的设备问题了。